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瑶竹，我在新西兰。今天呢，我想吃雪糕、冰棍儿啦，冰激凌啦。那吃什么呢？其实以往呢，在国内我们都特别喜欢吃哈根达斯啊，然后梦龙啊。哎，说到梦龙的话，其实哈根达斯在新西兰也有，但是梦龙确实比较普遍，不管是从小铺啊，或者说超市，还都是有的。今天呢，我就带大家来看一看新西兰的梦龙，然后它的成分表是什么？新西兰的梦龙，我觉得就我吃过一些款，有的款呢也不是特别的好吃，但是有的款呢就特别的好吃。我觉得也取决于它那个皮儿，但是我觉得大家是不是更关注里面白色的那个地方，它的成分到底是什么？等一下呢，我就去超市先看看今天有没有打折的梦龙，买回来吃一吃，然后再看。看它的成分表。好啦，我的冰激凌已经买回来了。然后呢，我们来看看它的含量。其实这含量写的也是很模糊。首先，我都没有太仔细看啊。首先，我看这里有一个什么什么新加坡，我不知道这是不是在新加坡产的，因为我觉得梦龙它是国际品牌，它不像说新西兰的这种冰激凌。我们今天先看看它，然后哪天我买新西兰的那种大盒的冰激凌，我们再说。这就是像我刚才说的，我就觉得我在新西兰吃的梦龙啊，一般。就是说，不是那么的好吃，就是这是我的个人感觉。然后这一款呢，是我觉得是最好吃的，可能是因为我更喜欢吃那个皮儿。然后呢，它这里面写的就是说蛋白呀、然后还有那些碳水化合物啊、糖啊什么的，这些就是正常的一个含量。然后呢，它在旁边有一个就是类似于一个配料表似的东西，就在这个地方，然后也是写了它的外皮儿，这个巧克力是33%那个黑巧的，然后里面含这种就是杏仁的这种碎碎。然后其实它这里面也没有写含了牛奶，然后里面其中有一条是大家比较关心的，就是国内现在大家都在讨论的一条，它里面就是写的植物油，它里面也写了这些，然后里面还会有一些麦子啊什么的。我不知道这个是什么的标准，我也不知道这个标准是怎么看。总之我觉得它的味道呢，就是如果跟新西兰的那种大盒冰激凌比，我觉得它的味道没有那么的好吃，这就是我的感受。而且我平时只买这一种，我只买这一种的话呢，它的味道还是让我觉得相对来说是最浓的。我之前吃过一个比这个要便宜的一个简版，哎呦，我觉得真的不好吃。吃完之后就是嘴里是什么感觉呢？我不知道大家是不是跟我一个感觉，因为我平时在新西兰吃冰激凌还是挺多的，就是那种大盒装、两升装，在新西兰便宜的时候呢，就是5块钱新西兰元左右，就是25块钱人民币；贵的时候呢，可能就是7块钱吧，也和35块钱人民币左右，一大盒两升装。然后那个的感觉就是，纯的奶的味道。然后吃这个的感觉，尤其是上次我吃那个便宜版的，吃完了之后就是嘴里有油，就是特别明显有油的感觉。所以我不知道我平时相对来说爱吃的这个梦龙的冰棍，只是相对它是不是也是这个情况啊。然后我突然发现了一个问题，就是我平时爱吃的这个款，我平时爱吃就是这色款，然后突然发现它这里写的就是没有牛奶。所以我喜欢吃的这一款是没有牛奶的。
有牛奶的那个，我下次再试试。反正我之前试的那些都不太好吃，我看看是不是都是没有牛奶款。人家就上面写的很清楚，我们都没有牛奶，也许吧。哪天再去超市的时候再给大家拍一个看看。总之大家在吃冰激凌的时候，您更喜欢吃什么味儿？你们知道新西兰的冰激凌是可以运到中国的吗？大家可以在网上搜一下，就价格比较贵，因为它是属于是冷链的。下次我给你推荐吧，那款在国内的网上是有，他们好像是在那个他们有一个官网还是什么的，160-170-170两升装，然后我在这边吃两升装差不多是35块钱人民币左右，所以差的还是挺多的，但是大家可以试试，那个就是真的是牛奶味道非常非常浓，而且是不管你冻多久，就是你去蒯的时候相对来说都还是挺软和的，而且它化的非常非常的快，很容易化，就味道很好吃。好吧，我现在先给大家试吃一个这个吧，大家看一下质地和咱们在国内吃有没有以蝎子相似。然后这个的价格是如果打完折可能就是和8-9块钱人民币一根，如果是不打折的话就和10块钱人民币一根差不多，跟国内价格差不多，但大小我觉得应该也差不多吧。我现在就给大家试吃一个。它这个盒是其实还长得挺好看的，然后这就是那根。其实呢我觉得它这个没有牛奶款是这样子的，因为我有一个朋友他就是属于咖啡牛奶全过敏，所以他就是说如果想吃冰棍的话他就必须要买这种没有牛奶的款，所以我估计可能国内如果大家不喜欢吃那种植物油的，是不是有一些朋友他本身也是跟我朋友似的是属于那种牛奶过敏，他们就专门会以后说哇原来是这样子，那我以后专门吃梦龙，这样子的话我就不会牛奶过敏了我觉得会不会是有这种效果的。你看这个皮儿是这样，然后大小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其实也不是很大，比国内的好像稍微大一点，稍微大一丢丢。它没有我吃的那个我说的那个便宜点板那么油，但是它里面的味道明显是跟我平时吃的那个 Tip Top 不是一个感觉。好吧，今天就跟大家聊到这儿啦，拜拜。